我住的这个地方后面有个小集市啊，各种卖书的、卖项链的、小首饰的，都是小作坊啊，都是小作坊，没有什么大饭店。而且它这个东西主要都是以这个什么神呐、上帝这一类为主啊。我现在想找一个地方先吃点饭。哎我操，昨天晚上吃的汉堡又饿了。哎，视野一下子开阔了，视野一下子开阔了，好像对面那个教堂很屌的样子啊。这个教堂过去看。